Hey, Phil family. 今天 Jamie 身体很不舒服，所以我们来到了医院。我们一直以为他是中了 COVID， 因为他一直发烧，然后身体也酸痛。不是左边，另外一面。你看，我轻轻刮它就痛了，骨头凸出来这里就是大椎穴。大椎穴呢是阳经的交汇穴，如果有发烧的话，这边可以帮助它舒缓。可是我们一直验那些 COVID test 一直是 negative， 我们也跟他隔离了，因为我们担心他传染给 CJ 嘛。可是我们今天来验血的时候，发现他居然中了是 dengue 蚊症。你的 dengue NS1 是 positive， 就算你会发烧，然后你会身体发热，然后你另外一个 test， 我们那个血有拿去验你的 mycoplasma pneumonia， 就是也是一个细菌感染，也是 positive 哦。所以是别的东西啊？对，它有两个，一次中两个东西。But it's okay 的，你的情况是稳定。那是什么意思？这个是不会传染给别人的，你不要担心。所以不会传给我？不会传给你 baby， 不会的。你要吃 antibiotic， 然后呢，你 dengue 的严重度呢，其实是稳定了，还没有讲很严重。只是你太太她比较弱咯，胃口也不是很好。建议可能就进院。嗯、看你都快哭出来，不要担心啦，不要担心。我会有生命危险吗？不会了。原来你哭是为了这样。不会了，你不会有生命危险的。你的那个血小板哦是平稳的啊，跌它跌 ，is OK， 它跌跌跌跌跌哦，它会自己上来，就是这个是 how dengue behave 咯。如果是危险的跌啊，就是好像从200。跌去80，跌太多，或者是80跌到20才危险。这个是一点跌、一点跌 OK 的。我们今天给你打底水，你可以做就是喝多一点水，什么水都可以，汤啊、juice 啊，喝到你小便啊浅红色啊，比较 clear 就证明你够水哦。哒哒哒，这个是 Jimmy 今晚住的房间。我们刚才已经做了很多 testing， 然后也跟 doctor 讲过了，基本上他就在这边观察吊点滴。因为 dengue 最怕的是他的血小板降弱，造成一些 bleeding， 就是体内的一点 bleeding， 所以现在就在等他不要再降弱了，然后再起身。那开始起身的时候就是安全。Overall 算是蛮 stable 的，可是 dengue 严重的话是很严重的，所以如果你住马来西亚的话，看到蚊子千万一定要小心，因为现在是雨季，医生说雨季就比较多有蚊症的这些 case， 像昨天他们这里就有三个人进来了， so be careful of that。 And 如果你像 Jimmy 这样中的话，医生是跟他讲多喝水，能吃东西的话就吃，然后 rest。我今晚就不能住这里了，所以 Jimmy 就一个人。Hope everything is okay. 自己 take care， 反正明天就来看你了。Wishing you the best.